乞丐女孩被亿万富翁收养，她的人生会发生怎样的转变呢？这个女孩从小到大靠乞讨为生，只天一阵大风将她吹到了亿万富翁的家门口，没想到女孩被一眼相中，成为了富豪的养女，一夜之间也鸡变凤凰。女孩换上了好看的衣服和裙子，还被带去高级沙龙做了一个超级亮眼的造型，你根本想象不到，前一天的她还在沿街乞讨吧，甚至还拥有一间属于自己的公主房。此时你的表情是屏幕上的哪一个表情呢？更加难以想象的是，女孩每天一起床，各式各样的法式早点就被端到了面前，吃完还有专门的管家负责擦碎，上学也都是直升机接送，同学们都羡慕得不要不要的，可她还是迟到了。女孩慌张地跟老师道歉，手中的书包不小心滑落，里面的钞票像天女散花一般，同学们都纷纷乱了套。虽然富家小姐的日子非常滋润，但女孩时不时还会梦到自己依旧在街边乞讨，如今的日子太幸福，反而显得不那么真实。如果是你，会选择怎样的人生呢？继续乞讨的扣一，成为富家小姐的扣二，自己白手起家的扣三。